大家好，我是 Dilly。这个7月，我们先来咖啡闲聊一下。7月份呢，因为旅行经过了维多利亚，接着有热心网友向我推荐了 Santa Cecilia 这家咖啡店，我们去看一下吧。刚去那个店 Santa Cecilia， 这个店感觉很新，应该是新开的店。店里真的很好看，它有很多植物，它的很多细节做得非常的好，总是会不经意间看到一些我可能一眼看上去看不见的东西，特别可爱。他卖很多衣服，还有一些咖啡器具，买了一件5折的一个 T 恤，非常舒服，好像也就只要20几块，打完折以后。barista 的态度也是那种很 gentle 很温和，我很喜欢这种风格的 barista。 我今天点了一个 Potosi 的一个哥伦比亚的 XO Natural Process 的豆子，那个豆子的酒味很重，还不错喝，但是酒味很重的都不是我太喜欢的那一类风格。但是因为我一直都很想喝这个处理法的，刚好今天看到就试了一下。今天我还点了一个天堂庄园一个水洗的 Caturra，那个豆子喝起来我觉得对我来说不是很特别的豆子，没有什么太多的新意，所以我觉得就还好。我记得点了一个 cold brew， 他觉得太酸了，今天3个咖啡居然都觉得很酸，我觉得就还好吧，可能我没有点对我喜欢的东西，但是店里的感觉真的很不错。如果下次我来维多利亚，我应该还会再来试试看。旅行回来以后呢，我们又经过了 Richmond， 于是我又去拜访了我和我朋友都一直很想去的 Arky Coffee Lab。这家店其实大家知道它肯定是因为它的甜点特别出名，但是其实它也会经常有那种让我眼前一亮的咖啡。于是这一次专门去买了2罐咖啡豆，哒哒，一罐是来自 Finca Deborah 庄园的一个 Echo Washed 水洗 Geisha， 和一罐老朋友了 La Esperanza 的苏丹乳妹。其实我买这个苏丹乳妹，我真的只是想尝一下，看它烘的这个豆子跟其他2家烘的同样的豆子有什么差别。先说说它们的价格吧。这一罐苏丹乳妹好像是12块，然后这罐 Finca Deborah 大概是10块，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反正就是一个10块，一个12块，但是它们里面只有20颗豆。先说说这个苏丹乳妹吧，我觉得这个苏丹乳妹还挺好喝的，没有之前我喝的那2个那么重的姜味，然后我能喝到很多的热带水果味啊，一些 raspberry。这个苏丹乳妹它其实是日晒的，但它喝起来很干净，而且等它凉下来以后，我喝了一口，让我想到了小时候很甜的槟榔的味道，可能是那种发酵的味道，但是因为它又甜，所以让我突然一下回到了小学时代吃槟榔的日子。为什么我小学吃槟榔？好了，总的来说还是很不错的，但是我觉得苏丹乳妹因为它可能稀有品种，而且现在好像有很多咖啡烘焙商都开始烘它了，我觉得不太值这个价格。它是好喝，但是没有 match 它价格的那么好喝。我们再说一下这个 Finca Deborah 的这个水洗 Geisha 吧，这是真的好喝。它有很多的花香味，有喝到蓝莓的风味，有一些 chamomile tea 的味道，还有 jasmine tea 的味道。总体来说它真的非常甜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是喜欢喝水洗 Geisha 的人的话，你一定会非常非常喜欢喝这个 Finca Deborah。如果你问我10块12块值不值，就只做了1杯，我觉得还见仁见智吧，反正俊仔有钱。然后老板还送了我一包挂耳，这个挂耳大概只有10克，但它是巴拿马的一个日晒的 Geisha。虽然它只有10克，虽然它是已经提前磨好的，而且它只是装到那个简单的挂耳包里，但它还是好喝的耶。我觉得它让我比较有感觉的是，它真的有玫瑰的味道在里面，玫瑰的那个花香味让我觉得比较特别。对，所以我就在想，如果这个豆子它是咖啡豆，然后呢，我又可以把它放在一个比较正常的像 V60这种滤杯里去认真的冲煮的话，它的好喝会不会再提升一个档次呢？反正 anyways， 我真的还蛮喜欢喝这个豆子的，让我有点惊艳。一直在说 Geisha， 那么呢，再说一下最近我在 Hatch 买了一个 Alprazo Latte， 没有让我觉得很惊艳，但是它还是好喝的，因为毕竟是 Geisha 嘛，它是 Double Anaerobic
wash 的 geisha， 所以它也没有太多的发酵的味道。之前天堂庄园很有名的就是它那个荔枝，然后发现最近啊，我有试其他天堂庄园其他的一些 sample 豆，他们都会多多少少有那种荔枝的味道。觉得天堂庄园是不是只有荔枝啊？它这个 latte 呢，给我的感觉其实我还是能喝到之前那种桂花的味道。这个比较特别的一点是，它让我想起了那个桂花酒酿小圆子。诶，怎么好像都是湖南特产？今天从槟榔到桂花酒酿小圆子。但是如果这个 geisha 要跟刚刚那个 Finca Deborah 比起来呢，我还是会更喜欢喝刚刚那个 Finca Deborah 的。然后因为最近我发现达特拉的 Masterpieces 它陆续放了很多的豆子。我朋友因为他一直都在买 Forward 5，这一次的 Forward 5的非常特别，它5只豆子里面有4只都是达特拉 Masterpieces， 其中呢有2只它都是 Aromosa。Aromosa 其实还蛮特别的，因为它是属于阿拉比卡和另外一个咖啡品种叫 Racemosa， 它们杂交合成的豆子，所以呢，这个豆子它继承了阿拉比卡的风味，所以它风味是比较正常、比较好的。然后又继承了 Racemosa 这个品种的低因的特性，所以它是属于一个天然的低咖啡因的品种。哎，真的是太棒了！我就喜欢像 Lorena 或者是 Aromosa 这种低咖啡因的品种，这样你可以喝很多，但是你不用担心咖啡因太多的问题。其中 405这次的这2只 Aromosa， 一只是厌氧处理，一只是有氧处理。我个人特别喜欢喝那个有氧处理的那一支，具体是什么味道我已经忘了，但是相比所有的其他的喝起来，那只豆子在那天让我觉得还蛮特别的，就是我喜欢的那种酸甜感非常好。厌氧处理的那一支呢，喝起来有点像我之前 M2M 给我寄过来的那个云南豆，有一支重发酵日晒，有点像那个味道，它里面有很多的那种日本青梅酒的味道。所以呢，那支有氧处理法的 Aromosa， 哇，如果我下次看到了，我一定会买。Aromosa 之前好像 Hatch 和 Rogue Wave 都有出过，然后最近有一支还不错的 Aromosa， 好像是 Neon Coffee， 它有放出来。Neon Coffee 它在 Kelowna， 不过维多利亚的小伙伴们，你们维多利亚的 Santa Cecilia， 在我拜访了他们的没几天后，他们就上新了 Neon Coffee 烘的这支豆子，有兴趣的小伙伴们可以去尝试看看哦。为什么要在我走了之后？为什么？好，说说其他2个吧。其他2个达特庄的是 Naomi 和 Guava， 这2个名字听起来怎么像狗的名字 ？Anyways， 这2只咖啡豆给我的感觉就中规中矩吧，我也没有觉得多好喝。可能因为我们是第一次冲煮，所以我们也没有太多 dial in。总的来说，最好喝的还是那只有氧处理的 Aromosa。好了，这一次呢 ，Forward 5里和我自己买的豆子里面有一只是重合的豆子。我们居然2只一起煮了，我们都没有喝出来它是同样一只豆子。这只豆子是什么呢？那就是非常特别的 La Esperanza 庄园的 SL34。34呢？对，这个豆子其实真的是非常的特别，而且它还蛮贵的。这个大概40克好像是34块加币吧。它为什么很特别？是因为 SL34 这个品种，它其实是肯尼亚的品种，很少看它种在其他的国家和地区。然后这一次哥伦比亚的 La Esperanza 它就种了这个 SL34， 蛮特别的。因为其实哥伦比亚产的豆子很少会有这种酸度这么明亮的豆子。虽然这一支是厌氧日晒处理法，但是它发酵的味道不重，它还算是真的蛮干净的一支豆子，而且它喝起来非常的 smooth，very silky。感兴趣的小伙伴们可以去尝试一下，这个是我在 Rogue Wave 买的。豆子的 update 就先到这里吧。其他的豆子我也喝了一些别的但是感觉也没有什么好讲的。好了，接下来我要给大家介绍2本我新买的咖啡有关的书，而且它们也都是咖啡界的新书。首先第一本呢就是 Sip and Slurp， 它的作者是一个在伦敦的台湾女生，叫 Frida 袁。Frida 袁她其实是3年的在伦敦一个杯测比赛的冠军，她现在也在从事咖啡行业。这本书其实有点像是一个她在某一个时期的一个小小的自传，但是呢里面又加了很多关于品尝咖啡的内容。这本书其实就是小小一本，里面配了很多插图，然后简单易懂。
所以这本书其实我觉得它很适合不同程度的咖啡爱好者。如果你是初级刚刚入门，对咖啡有点兴趣的话，这本书很好给你一个就是关于品尝咖啡的一个 whole idea， 关于我们 sensory 里面的什么酸甜苦和咸啊、umami这些东西。而且它里面有教你一些方法，如何去训练你，然后给你一些他平时在训练自己感官上面的一些心得。如果你是咖啡比较高阶一些的，我觉得也可以读读看啊，看看人家的方法、人家的心得有没有什么值得借鉴。Anyways， 这本书呢目前只有英文版，但是据说这本的中文版已经在翻译了，只能看中文的小伙伴可能等一等，也许这本书在不久以后就会出中文版。有没有看过的人跟我一样觉得作者的穿衣风格还蛮好看的？第二本重头戏来了，不知道大家最近有没有看到这本书呢？这本书是今年6月份才出版的，叫《The Physics of Filter Coffee》，它的作者是 Jonathan 刚也。我其实关注这个人蛮久了，他算是一个经常有很多干货输出的一个博主。他平时会有些什么研究或者发现，他会发他的博客在网上。对，然后他出这本书让我觉得还蛮惊讶的。这本书呢，它其实是关于手冲咖啡的一本书。Jonathan 他其实是一个天体物理学者。一个天体物理学家来研究咖啡，你就可以可想而知他研究出来的东西有多么的硬核，对于一个物理小白来说有多么的催眠。反正翻开这本书呢，你就会看到很多很多的各种公式，各种我看不懂的公式，各种曲线图，然后有一些图它都是手绘的，什么达西定律之类的，反正你看了就让我想睡觉。但是一本那么看不懂的书，我还是决定把它买回来。因为像这种用科研的精神来搞咖啡，像这样的书就应该把它放在家里供起来，对不对？其实他这本书呢，作者他有希望能够用很简单很清楚的方式让大家了解他在说什么。而且他这本书真的只是关于手冲咖啡，比如说萃取啊、水、你的研磨的粗细度，包括你的滤纸、各种滤杯、各种各类的影响，他都用科学的方法做了各种不同的实验。其实就像作者说的，他写这本书，他并不是想要教大家做手冲咖啡什么样才是标准答案，什么样才是对的，而是希望能够把他的这些研究的分享发出来，告诉大家这些变量之间是如何影响咖啡口味，然后让你自己来摸索，让你自己来了解更多关于手冲咖啡里面的一些科学原理。口味都是主观的嘛，所以当你了解到这些原理以后，你可以通过这些方法来做出你最喜欢喝的咖啡。如果你是一个比较喜欢研究物理，然后你又对咖啡感兴趣的人的话呢，那我真的会蛮推荐这本书给你的。如果你是咖啡小白，这喝咖啡只是纯属娱乐呢，这本书我觉得就可以不用买了啊，也可以买了用来压泡面，或者是跟我一样把它供起来。这一次7月的咖啡闲聊就先聊到这里吧，希望这一次我的分享能够对你有帮助。我们下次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